小朋友们大家好，老师好。今天的写一点练习，让我们一起来学习一首儿歌《春天的颜色》。春天的颜色。首先，让我们一起来读一遍。小草说，春天是绿色的。小草说，春天是绿色的。花儿说，春天是红色的。花儿说，春天是红色的。黄雀说，春天是黄色的。黄雀说，春天是红色的。妈妈说，春天是五颜六色的。妈妈说，春天是五颜六色的。问题来了，小朋友们，为什么小草要说春天是绿色的呢？这个我知道呢。阿蒙，你说说看。因为它只能看到绿色呢。只能看到绿色，为什么呢？老师你想一想呢，小草都是那么高，当然只能看见小草呢。而小草本身呢，它也是绿色的，对吧？所以说小草说的是春天是绿色的。那小爱，为什么花儿说春天是红色的呢？因为花儿在春天就变红了呀。非常棒。那阿蒙，为什么黄雀说春天是黄色的呢？这个我怎么能知道？你怎么能知道啊？那你猜一猜，为什么黄雀这么说呢？我想黄雀是不是戴着黄色的眼镜呢？黄雀戴着黄色的眼镜啊，那是黄上加黄了，是吧？那你想想看，黄雀本身是什么颜色的啊？这个我知道呢，黄雀是黄色的。非常对，所以说他说春天是黄色的。那为什么妈妈又说春天是五颜六色的呢？因为妈妈什么都能看得见呢。所以说她看到了各种各样的颜色，是五颜六色的，对吧？接下来那就有请小爱、阿蒙一起来朗诵一下这首儿歌好吗？好。春天的颜色。小草说，春天是绿色的。花儿说，春天是红色的。黄雀说，春天是黄色的。妈妈说，春天是五颜六色的。非常好，小朋友们，给你们布置一个作业，回去之后也跟你们的爸爸妈妈一起来朗诵这首儿歌好吗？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这堂课我们的学习内容。这个字念天。天。横横撇捺，先写上面的那个横，再写一个大字。天指的是天空，也指一天24小时的时间。这个字念地。地。横竖提，横折钩，竖竖弯钩。注意第三画是提而不是横。这个字念春。春。横横横撇捺，竖横折，横横。这个字念下。下。横撇竖横折，横横横撇横撇捺，还记得吗？下它的上面不是一个百字，而要在中间多加了一个横。
这个字念秋。秋。撇横竖撇点点撇撇捺，还记得吗？它的偏旁部首那个和字旁边的最后一笔要变成那个点。这个字念东。东。撇横撇捺点点，东它的底下是两个点。非常好。